南投乡亲，大家好，我是张美冠，欢迎收看今仔日九月二十号的南投新闻。由南投县政府甲经济部中小企业处共同举办的中小企业趋势论坛，今仔日伫南开科技大学来举行。主办单位特别邀请到财经的专家谢金河来专题演讲，并且由经济部的官员、甲南投县政府以及业界甲学术研究的专家来做会座谈，共同替企业界未来找出路。台南有非常多啊，做汽车零组件。我跟他们讲啊，我说你们在座有人哦，以后会大到不得了。各位可以想一想，你看那可成以前啊不大啊，他也是中小企业啊，对不对？为着让中小企业界的朋友会当了解到，伫世界潮流的转变下，台湾目前的经济状况，经济部中小企业处甲南投县政府特别邀请到国内知名财经专家谢金河来做专题演讲。那今天我们特别邀请谢金河董事长哈，他是财经这方面的一个先知以及趋势专家哈，透过他这个生活化的以及在股票市场的一个分析，也捏说出了未来台湾可以发展的一个走向。因为我们其实看到整个大经济的环境在改变，然后这些改变不管是数位科技的改变或者是产业趋势的改变，其实对中小企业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我们今天也特别邀请到谢金河董事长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整个大环境经济发展的一个趋势。银华族日益增多的状况，我们还是会规划一些养生还有医疗。这届唔但有专题演讲，嘛用实务探讨的方式，安排业界、政府、学术甲研究的专家，做起来进行座谈，针对产业经营的各方面，分享要如何来面对目前的经济状况，以及企业创业成功的原因甲经验。这一场讲座哈，吸引了非常多的南投县中小企业的老板来听讲，等一下在做对话的时候，应该可以更为直接了当，以第一线的工作者哈，做这种面对面的沟通哈，让他们都能胸怀大志哈，在投资台湾啊，决战未来。就由中小企业趋势论坛主办单位，除了让大家了解国内外经济环境的变化，嘛，让中小企业会当提早来应应一挂问题，并健全中小企业的发展。记者陈希昌报道。